Hello， 大家好，我是部长。我们今天是开箱影片，每次到了开箱呢都很开心，因为就是有买了新玩具。那这次这个影片呢，就是跟 Zen Market 合作。那 Zen Market 呢是一个日本代购的网站，如果你想要去日本的乐天或者日本的一些像亚马逊一些其他的购物网站购物呢，这个网站可以帮你做代购的动作。那买完东西过来之后呢，那包裹呢就会长得像这样。对，就是这样子的包裹。那这个包裹里面就装着我这次购买的2个东西。那我们就马上来开看，今天这是买了什么样的东西吧。好了，我们开完箱了。那这次呢，就是透过这个网站呢，买了3样东西。那这一个呢，叫做 Revoltech 轮转科技 EV017。福音战士 Anima 小说设定的这个 EVA 最终号机啊，樱山琢磨跟山下裕人所创作的这个官方衍生小说，那当然就是以 TV 版新世纪福音战士这个第24话结束之后的为分歧点。那 TV 版里面呢，这个人类补完计划是成功的，那它其实就是设定在是这个计划没有发动的3年后的故事啊，所以这里面有大幅跟动很多原作的设定啊。那故事中的主角呢也都17岁了，所以就是看他们驾驶的新型的 EVA， 那目的就是要防止人类补完计划的再度发动。那这个 EVA 最终号机呢，就是由主角定真寺所驾驶的新的机种。那之所以会叫 Final 最终呢，就是因为梅里就是觉得说，就是希望未来都不需要制造 EVA 这个愿望了，所以希望它就是最后一个了。好了，那箱子打开呢，就里面就是有附这些这样子的东西，其实东西还蛮丰富的，然后还有一把机枪，很多种手，你可以看到那个 EVA 的手指头都非常的细，看起来很恐怖，像恶魔。那还有一把非常帅气的，很像武士刀的一把刀子啊。这个最终号机的一个很大的特征就是它的背部呢能够展开这个光之翼，就是这个橘色这个部分呢来高速飞行。那手上也有持有这个日本刀型的超大兵器背前长传。那这个公仔呢，就是由知名的原型师山口胜久所打造的这个新作品。虽然说这只小只，但其实整个造型很多层次，而且肌肉线条也都非常的明显。也运用了这个转轮关节，可以看到很多关节其实都是很活动性非常的高。那全身上下有高达28处的可动部位啊，不管是使用像这个魔物猎人的太刀，或者是蹲下来然后使用机枪这个姿势呢，也都可以完美呈现。好的，那再来呢，就是要来开这2个啦。这2个我真的是非常喜欢，我们先把这个打开来再说吧。好的，那这个还相对算简单了，就是把东西拼一拼呢，就拼好了。那这其实就是七龙珠系里面一个非常经典的场景啊。那这也就是在纳美克星篇呢，就是悟空第一次成为超级赛亚人之后，先痛宰了弗利扎一顿。那弗利扎呢，最后就是决定要增强自己的力气，所以可以看到这个弗利扎的肌肉整个就已经巨大化了。那在这个时候呢，那两边就进行一个非常经典的厮杀。那这个就是超级赛亚人孙悟空跟力量全开的弗利扎，那个高度啊，约莫有到16公分哦。这次这里面的一个特色就是可以看到他们这个皮肤上面有很多一些就是很像受伤摩擦的这个痕迹啊。那七龙珠一向以来呢，他们的公仔这个肌肉的形状呢，跟破烂的长裤这些东西呢，都非常的精致。那眼角啊跟嘴角这边的血迹呢，也都是直接跟原作一样的去做重现啊。那悟空呢，这最经典的应该就是他这个裤子的呈现。那裤子这个渐层的颜色跟这个皱褶的感觉，就是还是非常非常的棒。再来就是悟空的头发，在打开的时候呢，悟空的头发其实就是有整个被很安全的保护住。那其实可以看到他这样子，你转一转呢，可以看到他头发就是非常的漂亮，就是金光闪闪。那悟空嘴巴的部分也是非常有层次的，它是有直接整个有伸进去的这个感觉，所以这个制作真的很精细。那弗利扎呢，我觉得它的这个尾巴整个那种肉的那个呈现，就会让你觉得有点恶心，所以我觉得这就表示这个做得非常成功啊。所以我觉得这一组真的很经典，我觉得是值得收藏的。好了，那以上呢就是这次透过 Zen Market 所购买的这3个公仔，从日本直接送过来的。那就是希望各位会喜欢今天的影片啦。那你喜欢哪一只？你比较喜欢这个 EVA 呢，还是喜欢这个七龙珠呢？你们各位有收藏吗？记得可以在留言区里面留言哦。那感谢各位收看这次的影片，如果你喜欢呢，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啊，脸书 LINE 群、IG 呢也记得都去订阅追踪一波哦。好了，那我是部长布九。